经过漫长时间的等待，网上终于有了关于水门传的消息，现在已经成为了推特上的热门话题，但现在还没有透露更多有关的信息。这是火影忍者20周年的人气投票结果获得第一名，岸本就要亲自为第一的角色出一个短篇的漫画，最终水门成粉丝最受欢迎的角色。短篇漫画的标题是《火影忍者外传：漩涡中的旋风》，很多粉丝都期待这个水门传讲述的是怎样的故事。估计岸本应该讲述的是有关于水门过去的往事，总共55页的内容。看来这个故事是个短篇，我们都知道，因为博人传漫画每一画都大约有40页，所以非常短。但这个漫画的剧情会非常好看，因为它是由岸本本人制作的，而且据说这部漫画会有一些彩色页面。该漫画将于7月18日在少年将谱上发表，距离发布就只有几周的时间了。博人传没能等到，那就让我们在这段时间期待一下水门传吧。从岸本绘制的水门这个形象来看，他已经知道如何使用飞雷神了，所以如果岸本在这部漫画中向我们展示水门是如何学会飞雷神的，想必火影迷都一定会很高兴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欢迎关注、转发、收藏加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